兄弟们上期视频责对杆子后续来了。凭什么抢？凭什么折我杆子？你有什么权利折杆子？喂，不要踢我，不要踢！你这是把我杆子拿走啊！赔我赔钱！赔钱！你有什么权利折？别动！赔没？别动！我杆子都搞断了，干嘛？谣言啊？谣言不会啊？啊？等我打电话，别动！啊？你以为我不会打？我现在就打110，我跟你讲。别动！啊？喂，队长。喂，队长，我这边有人钓鱼，现在他们一起过来，在这里闹事，过来一趟，麻烦过来一趟。过来又怎么样？啊？我们怕你啊！过来一趟，快来！啊？你们等着！叫一车人过来啊！叫一车人过来啊！有本事叫过来啊！那怎么回事？哎，他们几个，别动！他们几个过来打我！啊？站了别动！什么意思啊？他们几个在这里站着打我是吧？啊？不要拿这东西指着我！还打？你们在干什么呢？还打？还拿鱼竿呢？你怎么把鱼竿全部收好？拿来，别动！鱼竿别动，拿来！你的呢？你不是折了吗？站好，别动！啊？还打不打？那现在怎么处理吧？哎呀，我不想搞，我要回家了。现在就是那你们打人怎么处理？啊？你们闹事怎么处理？我怎么闹事？你不把？你先把杆子折了啊！你把杆子折了，杆子折了，我会闹事吗？现在呀？啊？有什么权利折我的杆子？队长，他们刚才就是一直在这里，然后他们在这里钓鱼，我不让他们在这里钓，他们现在在这里惹事闹事。那这里明明不可以钓鱼，你们为什么过来这里钓鱼呢？我们第一次来，我们也不知道这里不许钓啊，然后他一上来就收我们杆子，收了就算了啊，还把杆子折了，那这里是禁钓区，肯定要收你们杆子啊。那我们不知道啊。凭什么折？收杆子凭什么折？我问你，凭什么折？你有什么权利折？那你为什么要折别人杆子啊？队长，你说一下，他有没有权利折？有没有权利折杆子啊？啊？保安这里的规定没说可以折的吗？那你们为什么要过来这里钓鱼？我们不知道啊。我都说了第一次过来，第一次啊，你警告一下就行啦。啊，你收了杆子，哎呀，还要把它折断，不用钱啊？啊？这个是把折杆子的钱赔了。先把杆子折，你这个像黑保安，你不先赔钱，我谁聊你啊？啊？万一我交了罚款，你就不管了，我怎么办？那这样，我把杆子的钱2只是吧？我赔给你们，然后你们每人500块钱罚单，你先赔钱，先掏钱吧，先赔钱，先给他赔了啊？那我先赔2000吧，先掏，这样开罚单，下次就不要来这边了。那你们等一下，等什么？你刚才是谁的杆子啊？这一只你别管，我们是一起的，我们每人都赔啊，我们回去慢慢分都行。我就折2根，我知道折2根，你就赔2根钱就行了，我又没叫你赔2多。根2000吗？啊，2000，拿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数什么的不用数了，这里都不够的。看你是不是很牛1000，这个杆子是谁的？我给谁啊？我的。你的，行，那你1000。你刚才，你刚才是多少？我2根杆子800。拿着，我给他们开罚单。杆子还给我。拍的时候再来。还还啥？折都折断了，我们都已经买下来了，还什么？那还有3根没折的呢。 3根没折，收着先。等把你们还有交了钱先。轮子也要还给我呀。你交了钱先，不急。给你们开个罚单先啊，过来哈。来，过来分下罚单。那杆子可以还了没有？杆子我们都买下了，为什么还？我不是给你1000，我不是给你800吗？你不是就赔了那个折的了？还有那不是没折的呢？还有没折的呢？你赔了吗？对啊。哎，你都不算数的。那你们现在这样保证，以后再不来，100%不来，来的是狗。以后不来是吧？不来，不来，保证。不来，我来的不来，发誓。你给我们添麻烦，添了多少麻烦？我来的是狗。来，行，哎，别动啊！我不动，动的是狗。啊，等下你拿着跑。这只断的，我就赔了啊！喂，这个轮子我没赔啊，杆子等会你拿着就好。对了，我现在给他们拍一下它。可以，你拍吧，你拍。别动，别动！我的妈呀！你这嘴你不早说的。快！
直接把管理员的传单丢一边去。这500元调费谁爱交谁交。哎呦，这次真的太给了，直接全部拿了就走。趁管理员没追上来，先在草丛躲着观察情况。他们往回走，走。这时候开启我的100米冲刺阶段，谁最慢的直接交掉。在毒区就是紧张又刺激，扛着管理员报装备还要比体力，没有实习个2年半根本不敢。不是门怎么锁了？应该是管理员锁门的，幸好旁边开好了。最后和队友也是成功跑出包围圈。快点啊！